松鼠在我国多地皆有分布。宋代罗苑的《新安志物产》记载，鼠之丰为者曰栗鼠，亦曰松狗。其凭借玲珑小巧的外表、活泼轻盈的身姿，广受人们喜爱，同时亦是我国传统花鸟画中的常见题材。元、明清三代均有以松鼠为表现对象的精彩画作，元代葛书英的《枯木栗鼠图》即是其中之一。此图现藏于日本东京国立博物馆，已入编原画全集。画作展现了两只松鼠在枯木之上顾盼呼应的场景。画家以书法性用笔写出树木的枝干，以浓淡相宜的墨色渲染出枝杈干枯皲裂的形态，又以留白的方式烘托出枯枝上的落雪，营造出冬日萧瑟的寒意。枝干之上，两只松鼠，一只立于枝杈顶端，俯身下探，另一只于下方昂首上望，二鼠相对而视，狡黠灵动。画家以细密的笔触，生动再现了松鼠蓬松而不失光泽的皮毛质感，墨色浓淡相间，层次丰富多变。全画以静衬动，将两只松鼠于枯木之上嬉闹玩耍的情境表现得淋漓尽致。枝杈的枯败与松鼠的生机勃勃更形成了强烈对比，彰显出鲜活的生命气息。画面右上方有松田山人91岁笔之款，并前葛氏书英、翠山小隐、松田3枚印章。关于画家身份，清人吴其珍的《书画记》中有葛松田古木松鼠图小纸画一幅，画法颇佳的记载。结合画上印章，不难推测松田乃元人葛书英，其字松田，号松田山人。葛氏画作传世较少，且基本收藏于海外。美国克利夫兰艺术博物馆也藏有一幅葛书英的栗鼠图，两作的尺寸笔意较为相近。创作此图时，画家已于台背之年，但写树依旧笔力劲求，松鼠用笔更是细腻传神，甚为难得。画作在抓取自然生机的同时，也兼顾了笔墨意趣，在同类作品中颇为出彩。